流传心肌梗塞发作时要大力咳嗽才能自救，真的是这样吗？你如果一直咳嗽、用力咳的话，说不定会，它本来已经要阻塞了，又可能会导致那个血管裂开，还是怎样，可能会更惨。最好是赶快含那个舌下甘油片，赶快到医院这样。在这时候呢，用力咳嗽呢，其实它会增加胸内压，反而让回心的血量减少。应该要赶快把握时间，要呼救，就是请周围的人能够帮忙。心肌梗塞发作时大力咳嗽，其实对病情完全没有帮助，而大部分的征兆都是会突然的胸闷，像被石头压住，以及冒冷汗。另外还会转移痛，例如下巴、牙齿或是肩膀、手臂都有可能发生。有冠状动脉疾病的病人其实医师有可能会开舌下定。如果假设真的是到快要昏倒，甚至已经昏倒的情况，那时候理论上血压可能是很低的，所以那时候也许就不太适合吃这个舌下定。医师提醒，如果突然有胸闷的感觉，还没严重到昏倒，可以赶紧吃一片舌下定。这时血压会下降，最好躺着或坐下，才能避免撞伤。大爱新闻邱慧玲、李明峰嘉义大林报道。